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咳嗽。我看到柱子上站了一个人呢，站了一个人呢，柱子上站了一个人呢，高处啊，站了一个人，第一眼看到是我，第二眼看到的是这个一幅油画，那幅油画的名字叫毛泽东去安源，就是手上拿着一把雨伞的啊，当然一瞬间没了就相当于这个什么含义呢？毛泽东就是就相当于改变了一个时代啊，无论怎么样是改变了一个时代然后倒着讲的话就是我出现也把这个时代改变了改变了。然后第一个为什么咳嗽？第一个场面我看到第一眼看到我站在那个柱子上高处的好像那风吹得很厉害风吹得很厉害，吹得很厉害风吹得很厉害，然后第二眼看到那个毛泽东那个油画，带了把雨伞，这个雨伞的含义原来我们也不懂这个雨伞。含义刚才突然闪出来，那幅油画上的有个雨伞，那个雨伞呢，就表示动静很大动静很大，因为我看到那个第一眼我站在上面的时候，以前大神还有谁要站在柱子上就没有那种动静很大，就风吹的那个，有时候画画的时候代表那风大或者动静大的时候，有一点那个像注点那个。协调纹就表示动静大、风吹什么之类的。我第一眼看到我站在柱子上的时候就有这个，就风吹好像风吹得很大的那个感觉好像这个世界改变了意思好像这个，刚才你咳嗽的那个是风吹呢，很大呢，是这样的一个协调纹画面上好。